大尖山上，锹形虫嘞，啊，锹形虫，哟，赶快我帮你放到旁边去，哎呀，危险，帮你放到旁边，要不然到时候被人家踩到就完蛋了，好，拜拜。哦，小时候最喜欢锹形虫跟独角仙，没想到现在这边也有了，应该是这边早就有了，只是我不知道。锹形虫，拜拜。